再来看台中市政府近2日将对3间违规的日租套房强制断水断电哦，这3间业者嘛已经互罚过2届，罚30万。这嘛是由于违规营业，品保协会嘛呼吁消费者都要选合法的旅馆照保障。关务局人员会同警方甲相关单位，交伫放假相关巷内底挥发日租套房，执行断水断电。除了断水断电以外，也打广告。这3间业者为自2023年开始，就拢被罚2摆，也罚30万，个命令停业。按过业者依原照常营业。市府依照违反发电管控条例，对3间毁坏日租套房强制执行，佮要求停业。中市府旅馆业联合稽查小组查获非法经营市政，依发展观光条例各裁处2次，并勒令歇业在案。但业者无视法令，能继续营业。是要顾虑到那些消防的东西咯，全部要顾虑到，因为人最重要嘛，不要去选那些不安全的地方住。市府表示，今年已经对7间不法业者执行断水断电，这非法日租套房主要集中伫房价甲一中上款，公司自租集大，交通方便，介绍个俗，请外地旅客来订房。不过实际上大部分是伫住上大楼或者是铁片加盖的透天厝，那公共安全记录若发生消费争议，大人权益也可能受损。未来如果有一些纠纷，你可能呢不知道要怎么样的一个处理。另外呢，它的消防安全以及卫生的卫生呢都有一些隐忧，对消费的整个权益保障，还有未来的纠纷处理呢都有很大的一些问题。李基高表示，唔是伫订房网站出现就是合法旅宿，伫大进程会升起台湾旅宿房确认合法旅馆或者是民宿才个订房，将保障消费者权益。记者综合报道。